我的朋友，今天是2018年10月14日，是一个送祝福的好日子。我要让你走最顺的路，说最顺的话，做最顺的事。朋友愿你事事一帆风顺，处处顺风顺水，时时顺顺利利。今天送你顺要收，收下一年都会顺。收到的朋友有福气了，看到的朋友太幸运了。亲爱的朋友，2018年你要顺吗？当然要顺啊，要顺就把这条祝福看完，要顺就把这条祝福收藏。今天送你顺心顺意，一年都要你顺风顺水。不管面对谁，要说顺口的话，不管向哪去，要走顺溜的路，不管做什么，要干顺当的事，不管情绪如何，要做顺心的人。愿你顺手牵羊把快乐捡，顺藤摸瓜把好运装，顺风顺水笑哈哈，顺便把幸福也带回家。今天把发财宝物送给我最爱的朋友，祝你顺顺顺发大财，保存图片制作精美音乐相册，招财进宝，财源广进，走向成功，和谐兴旺，一帆风顺，富贵连年，财富节节高，步步高升，前程万里，福到富聚财来，人生富贵百财，前程如意，连年招财，福寿双全，招财如意，满揽富贵，招财金蟾，聚财貔貅，连年有余，年年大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